慢慢归。赤脚，应该安住共安住下恰卡。内容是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。示意赤脚，没有穿着鞋袜的光脚。例恰卡入路，穿的假袜。打赤脚的人猎鹿，穿鞋不做事的人有鹿肉可吃。指劳苦者享受不到成果，不劳苦者反而得到报酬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